用知识武装大脑，用实践提升能力。大家好，我是 Crazy China Woman， 欢迎您来到我的种植和美食频道。科学种植，事半功倍，用我们在中学时代学过的化学知识来指导我们的生活实践。今天我用鸡蛋壳、虾壳，还有剩下的牛奶、淘米水、洗肉的血水，加上我做的酵素，所有这些东西都是植物的好朋友。我用这些东西做的高钙奶，这种方法更利于植物根系的吸收。这个方法呢，很快比蛋壳粉直接撒到地里，植物吸收的更快。这个我们可以做鸡肥，也可以做锥肥。我一般做锥肥的时候比较多，效果比较好。像这个西红柿哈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高钙奶去喷它。我一般不定期吧，一般不到一个月我就来喷一喷。它还有杀虫作用，因为这里边有酵素，所以你看它这个植株长得都很健壮。你看它这个茎啊，就是没有虫害，看了吗？然后结果期呢，要经常给它喷一喷，结的果实还大还甜。鸡蛋壳含有90%以上的碳酸钙，一个普通大小鸡蛋的蛋壳约含5.5克的碳酸钙，此外还有磷酸钙和磷酸镁等物质。碳酸钙本身不溶于水，醋酸钙溶解度高，极易溶于水，醋属于弱电解质。有网友问我，蛋壳必须要洗干净晒干了再用吗？像这种情况做高钙奶我一般不洗。当醋和蛋壳相遇的时候，它们就擦出了火花，产生了化学变化。用醋浸泡过的虾壳和蛋壳，我一般这样处理以后，过夜24小时以后再做成高钙奶。这个是过期的牛奶，然后我就加上了我做的这个虾壳还有蛋壳打碎的粉。这里边的液体呢是有1大勺的白醋。鸡蛋壳遇到酸性，它会释放出来更好的钙。那么我这个酵素呢，里边是含有酸性，还有里面我还有1大勺的醋。这个我们水溶水取就可以了，因为这个酵素已经是发酵好的了，所以不需要等待多少天。这个方法呢，很快比蛋壳粉直接撒到地里，植物吸收的更快。嗯，旁边是他的邻居，我种在这个大盆子里了。然后我们也浇一下，它有防虫作用。这样你看，刚刚出来嫩叶的时候，特别容易来虫子。你这个时候给它喷上呢，虫子就不来了。然后这个就起到了锥肥的作用。当我们做锥肥的时候，用1:5兑水，这一桶兑出5桶的量就可以了。有关制作高钙奶的分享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